快乐生活，省钱好丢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乐活好丢。今天我们要聊的话题呢是洗衣机。说实话，洗衣机这个东西呢看起来不起眼，但是一旦坏了或者是买错了，真的会让人头疼不已。而拥有一台实用又省心的洗衣机，可以提升生活的幸福感。这期节目我们就从种类、容量等多个方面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如何选购洗衣机，并且推荐几款口碑不错的产品。如果你最近刚刚搬家，或者是家里的洗衣机刚刚坏掉了，那么这一期节目你是一定不能错过的。首先，我们来讲讲洗衣机的种类。在美国呢，市面上最常见的洗衣机分为两大类：顶开式和前开式。顶开式洗衣机也就是传统那种上面开盖子的这类洗衣机呢，使用方便，不用弯腰，对老人或者是腰不好的人呢是特别友好的。而且呢，整体的洗衣时间短，价格也相对亲民。但是呢，它的清洗方式比较激烈，有可能对衣物造成磨损，用水量呢也会比前开式的要多一些。前开式的洗衣机，也就是在很多家庭或者是样板间里看到的那种圆形的玻璃门，从前面把衣服塞进去。这种机型通常会洗得更干净，尤其适合洗一些娇贵的面料，比如说是羊毛衫、丝绸等等。很多的高端机型还有杀菌除螨的功能，不过呢，缺点就是价格略高，洗衣时间较长，而且呢，每次拿衣服都要蹲下或者是弯腰，略微的不太方便。如果你的家里空间有限，还可以考虑洗烘一体机，或者是就是那种上下叠加式的双层的洗衣中心，那么更节省空间，适合小户型或者是没有洗衣间的家庭来使用。第二个要考虑的呢是容量大小。美国的洗衣机的容量一般是用立方英尺来标注的。简单说呢，4.5到5.0立方英尺已经是可以满足大部分三口之家的日常需求。如果你家只有一两个人，那么3.5立方英尺左右就够了。而如果你是那种每周只洗一次衣服，洗的时候呢直接把床单、被罩一起扔进去的囤洗达人，那么5.0的立方英尺以上的大容量的洗衣机会更加的适合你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关键的功能配置。首先当然是洗衣的程序，不同的洗衣机支持的模式可能会从5种到15种不等，包括了常规洗、快速洗、节能洗、深层清洁、羊毛专洗、婴儿衣物、高温杀菌等等。你可以根据家里的洗衣习惯来进行选择，比如家里有小宝宝的，那就要有婴儿衣物或者是高温消毒的模式。然后呢，就是转速。洗衣机的甩干转速越高，那么衣服洗完越干，那么烘干的时间呢也就越短。一般呢，建议选择转速在1000 RPM 以上的机型。现在很多的机型还会根据衣物的重量自动调节洗涤时间和用水量，这种功能是既省水又环保的。有一些高端机型呢，还有蒸汽洗功能，可以深入纤维内部来清洁、去除异味和顽固的污渍，特别适合对清洁度有要求高的朋友，比如说是有过敏体质的，或者是有小朋友的家庭。此外呢，智能的互联现在也是很流行了，可以通过手机 APP 来远程控制洗衣机，安排定时启动，查看洗衣的进度，甚至呢还能收到完成的通知。对于上班族或者是经常忘记取衣服的人来说，这种功能也是太贴心了。再来说说能效问题，在美国买家电一定要看有没有那个蓝色的小标志啊 ，Energy Star 认证。那么这是美国环保署推出的节能标志，通过这个认证的洗衣机一般比普通的洗衣机节水30%，省电20%左右。长期来看呢，能为你节省不少的水电费。除此之外呢，再给大家几个实用的小建议，一定要提前的测量好洗衣机的位置和尺寸，包括了宽度、深度、高度，别买回来发现放不进去。如果你是租房的，记得问房东是否需要额外的接排气管、排水管，还有老房子布线呢，也会比较复杂。此外呢，看中一款产品之后，记得去网上来查查评价，尤其呢要看看其他用户有没有提到漏水、噪音大、时间过长等等的问题。最后呢，确认商家是否提供免费的送货、安装，还有旧机回收服务，这些有时候能够省下不少的麻烦还有费用。好莱坞之星广告表演学院专注于优质的广告表演教育，提升学生的自我认知和商业思维，助力学生在舞台上自信出色，赢得声誉，并在竞争当中脱颖而出。联系电话626-949-8808。下面我们给大家推荐几款口碑不错的洗衣机。这款是 GE 的智能洗衣机，容量是5.3立方英尺，一次就能洗下床单、被罩，甚至是窗帘，尤其适合有孩子的家庭，洗衣效率是直接拉满。它具备蒸汽洗涤的功能，不仅能去除顽固的污渍，还能够在洗衣的过程当中帮助杀菌除螨。接下来要说它的灵魂功能。为了解决前开式洗衣机容易积水发霉的问题，这款洗衣机特别设计了除异味的通风系统。
洗完衣服之后呢，它会自动通风换气，有效的防止潮湿的残留，大大降低霉菌和异味的滋生。如果你过去因为洗衣机味道大而苦恼，那么这项技术真的会让你非常惊艳。此外呢，它的颜值也是非常能打的，采用的是宝石蓝的外观设计，摆在家里也是高级感十足。下面这款是一个顶开式的洗衣机，以耐用、好用、洗得干净而闻名。内置商用级的马达，动力充沛，能轻松的应对各种类型的衣物，不管是牛仔裤、运动服，还是厚重的床单和被套，都能够洗得干干净净。而且呢，内桶设计是很宽敞的，容量超大，一次可以洗很多的衣物，非常适合人口多、洗衣频率高的家庭。这款机型呢支持震动控制技术，在脱水的时候能保持机器平稳的运行，噪音更小，也不会乱动，可以放心的在晚上洗衣，不用担心吵到邻居或者是家人。这款洗衣机也是获得了美国的节能认证，长时间的使用下来呢，不但洗衣的体验好，还能够帮助节省不少的水费还有电费。下面这款是三星的大容量洗衣机，配色干净，线条利落，拥有超大的5.3立方英尺的容量，一次就能洗完一整篮的衣服。而且它搭载了三星引以为傲的快速洗涤技术，最快30分钟就能洗净一整桶常规的衣物，节省时间的同时呢，清洁力依然在线。另外，它还有多种的专门程序，比如说是蒸汽除菌、羊毛护理、深层清洁、过敏防护等等，衣服洗得干净又养护得当。如果你正在寻找一款外观时尚、功能先进、那么操作便捷的洗衣机，这款三星大容量的洗衣机真的非常值得一看。下面这款是一个前开式的洗衣机，采用了智能的预混技术。简单说呢，就是洗涤剂在进入衣物前，已经和水充分的融合并且激活，能够深入纤维，更彻底溶解污渍。洗净的效果相比普通洗衣机提升了不止一个档次。这款洗衣机配有一个亮白程序，能够在不使用漂白剂的情况下，有效的去除白衣服上的泛黄暗沉，让你的 T 恤、衬衫、枕套保持干净亮白。在容量方面呢，它属于中等的前开式容量段，非常适合1到4个人的家庭来使用，无论是日常的衣物还是偶尔的大件，都可以从容应对。接下来这款是 GE 的洗烘一体机，不仅是外观现代大气，而且呢功能一应俱全，是专为节省空间、提高效率而生的高端家电。它拥有4.8立方英尺的大容量，完全可以满足家庭日常洗衣烘干需求。洗完不用拿出来转移，不用再有更多的操作啊，它就会自动无缝进入烘干的程序。一件脏衣服放进去，取出来就是干净蓬松的成品衣物。整个过程全自动，非常适合快节奏生活的朋友，尤其适合工作忙、没有时间晒衣服的朋友。在操作上呢，这台机器搭载了智能的触控系统，支持连接 WiFi， 配合 GE Smart HQ App 来使用呢，可以用手机远程的查看洗衣状态、设定程序，甚至是接收提醒通知。如果你正在为家里的洗衣服太麻烦，烘干要另外安排而头疼，那么这一台 GE 的洗烘一体机绝对值得入手。如果你也想推荐其他的品牌的洗衣机，可以分享在我们的评论区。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。想了解更多的实用信息，不要忘记关注订阅洛城焦点频道。周一到周五的晚上7点，我都会带给您精彩的乐活好丢。我们下期见。好莱坞之星广告表演学院专注于优质的广告表演教育，提升学生的自我认知和商业思维，助力学生在舞台上自信出色，赢得声誉，并在竞争当中脱颖而出。联系电话：626-949-8808。